北魏孝文帝拓跋宏亲率30万大军屯兵寿阳，要大举南攻。这一年是公元495年。这仗打得怎么样啊？这一次出兵比较仓促，这是突然想起来打的呢。那不是因为南朝萧齐政权那位齐明帝是弑君自立吗？突然来这么一借口，现纠集人马，所以比较仓促。再加上天气炎热，这些年来连迁都了，在内部平衡啊，在对外作战呢，这当兵的士卒都很疲劳。北魏军队这一仗打得不怎么样，没获得什么胜利，反正也不算失败，攻下了几座城池又都被人夺回去了。最主要的是迁都洛阳之后还有好些事儿呢，洛阳城是一边装修一边往里边搬家，千头万绪，耗费不了太多的精力，尤其是后勤供应。但那会儿就强调后勤供应，反正那会儿冷兵器时代的战争不像现在特别的强调后勤供应，几乎是拼的是后勤呢。为什么？你这个后方跟不上，打仗打的就是钱呢。反正在冷兵器时代也很重视兵马未动粮草先行啊，这个后勤辎重是相当关键的。可现在北魏恰恰是后勤跟不上，好些鲜卑贵族都反对。孝文帝一看，本身这一仗也是为了转移注意力，差不离得了，他带队而回啊。就在这一年，孝文帝又下了诏令了，金欲断诸北羽，一统正阴呢。其年30以上，习性已久，可以允许延缓；30以下，久在朝廷之人，尽讲鲜卑语，如果触犯，当作降罚。打今儿开始，不许再说北方话了，咱们统一语言。北方话就指原先游牧部落流行的语言。一统正音得统一规范呢，30岁以上的你得慢慢改，年纪大了嘛，30岁以下的而且在朝廷上上班的绝不准讲鲜卑话。你不能说我在过去讲惯了，你现在在上班有公务必须讲统一的语音，讲汉族话，如若有违犯那就有好看的。这还不算，一道诏书完跟着又一道，不得与北俗之语与朝廷啊，违者所居之官尽贬。你在朝廷上在公务段你敢说那家乡方言，尤其是带点脏话什么的，那更了不得了，马上罢官。北魏依据汉制改革度量衡啊，这都是孝文帝的大举措。他废除了北魏长久以来以货易货的交换方式，他落后呢，还没有货币这概念呢，哎，老是拿包子换馒头，类似这样的方式。下令铸造太和五铢钱，诏令公私使用，统一货币，必须流通啊。建成金庸宫之后，孝文帝又在洛阳立国子监，这是国立大学呀，太学还有四门小学。孝文帝更让人吃惊的举动是他连姓氏都改了。孝文帝姓什么呀？那鲜卑部落他不是姓拓跋吗？他是拓跋支的呀。现在他又颁布诏书，魏之先出于皇帝，咱们的祖先是炎黄之争那皇帝，那么皇帝以土德而为王，夫土者黄中之色，万物之源也。咱们的祖先是靠的土德称霸天下，称王于天下的，那土色是黄的，黄色是万物之原色，打这儿起我就姓袁了。好，这大圈绕的，拓跋家族整个连这部落都得改姓袁呐。不仅皇帝改为袁氏，鲜卑的贵族大臣都得改汉姓。北魏皇帝孝文帝下诏，自己先姓袁了，
这叫以身作则吧。手下的拓跋贵族呢，拔跋氏改为长孙氏，达西氏改姓为西氏，乙詹氏改为叔孙氏，秋木灵氏改为木氏，布鲁姑氏改为陆氏，赫赖氏改为赫氏，独孤氏改姓刘氏，赫楼氏改为楼氏，乌纽鱼氏改为鱼氏，这鱼就是那干钩鱼啊。尉迟氏改为尉氏，也有管制称之为尉氏的。其余所改不可胜计，那简直数不过来了。而且为了把汉化改革进行的更为彻底，孝文帝又与范阳的卢家、清河的崔家、荥阳郑家、太原王家这四大姓，以他们为根基，四大家族里的女眷容貌过关的是尽纳于后宫，大行通婚呐、啊。下诏定株洲氏族是多所圣驾，品定鲜卑的木姓、陆姓、贺姓、刘姓、楼姓、余姓、吉姓、玉姓这八姓，跟汉族头来那四大家他们平等级，可通婚。当然了，孝文帝也有矫枉过正的毛病。你比如说吧，咸阳王元喜娶了一个吏户的女人为妻子，是娶了一个属下的人的女儿作为正夫人。孝文帝下诏切责，狠狠地批评一顿，命令他的六个弟弟，不光是这位元喜了，所有的哥们儿都算上，必须重新娶这正室夫人。那以前娶过呢都改妾，为什么？正室夫人必须是汉族人，鲜卑的女孩子都变为精妾。好嘛，挺好的鲜卑姑娘招谁惹谁呢？这一道命令全变小老婆了。至此，六王分别娶汉族大姓女儿为正妻。这期间还有小插曲呢，孝文帝经常跟大臣们商量，有一次在廷议，什么内容呢？确定一下这个姓薛的薛氏是不是河东的大族。有人说应该算吧，薛氏为河东之茂族也，茂盛之茂吗？孝文帝认为不对，薛氏乃是蜀姓，最早这个地方在巴蜀一带出现，岂可入郡姓？现在怎么能算大族呢？河东郡的多大的地方？这话刚说到这儿，正巧今天担任执勤的羽林军那队长、那侍卫长薛宗起正听见，这不就姓薛吗？他听孝文帝说这话，气得都噔噔噔噔噔，由的殿门跑进中堂了，大浪一声，要刺王杀驾嘛，不是，把那铁戟摔在了当庭啊！陛下，臣之先人，汉末世蜀。我们祖上在蜀中不假，那不是汉朝末年的事儿了吗？两世之后复归河东，就在那待了两代人之后就都搬回河东了。由打搬回到现在已经六世了，非蜀人也呀。仅是陛下于北土，我曾经跟着您在北部边疆这儿打仗，帮着您，难道说以后我就算鲜卑人了吗？说完话就气哼哼的就走了。孝文帝给乐了，怎么气乐了？薛宗起好大的脾气啊，你薛家不是蜀姓也就罢了，爱卿你为何挤兑朕又改为胡虏呢？怎么我都已经姓袁了，你非让我又姓回拓跋去，你什么意思呀？逗得大伙都乐呢。这位孝文帝拓跋宏挺大度挺幽默，他还鼓励大臣们直抒己见呐。你看看薛宗起薛爱卿名为宗起，实为启宗啊。宗是宗族之宗，起立之起，实际你应该从你这改名启宗，把这俩字倒过来，你给你们家定了规格了。孝文帝是一个宽容的君主，少了那些汉朝皇帝的阴毒啊、忌刻呀、小心眼子，这会儿孝文帝没这个。想他的前任太武帝时期那位汉族大学者崔颢，曾经想大整流品明辨姓族，得罪了多少鲜卑权贵，最后被人给诛了族了，不是吗？可今天
鲜卑帝王自上而下进行汉化，居然一举而攻城啊。当然孝文帝的好些政策也没有说都完全执行，没被广泛支持。您比如说他那门阀主义的制度吧，好多汉族大臣们都反对，他们以贤才主义为宗旨，站在世人角度上抵达门阀制度，抵达这种交往过程。古时候有很多事情要想达到成功啊，往往需要的是交往过程，这才能行得通。凡事皆有利又有弊啊。北魏孝文帝大兴门阀制度，你比如说胡汉这两族啊，鲜卑族跟汉族，他们的高门可以是一闽界限，一视同仁。北朝的寒人阶层呢，就那些非大族出身的人们怎么办呢？除了有武功外，就再无进阶之路了。要么你打胜仗，要么你就甘当这寒人，当穷苦百姓。武人阶层为什么特别喜欢有战争？他可以往仕途上迈进呢。原先的六镇鲜卑将士失去了国人崇高的地位，现在国人是那些高等的胡汉贵族，他们都成老百姓了，而又被摒弃于清流之外，所以最终揭竿而起，给北魏皇权造成了致命的打击。孝文帝现在还没看出来呢，他迁都改姓等等举措一直以来没有遇到根本性的抵制跟反抗，但是他的儿子却让他很头疼。最先有反抗惊人之举的不是臣下，不是子民，而是太子元寻。历史记载这元寻说体素肥大，自小就这个胖子，苦河南地热，常思北归呀。越往南越热，这胖子更受不了了，老想回去。孝文帝赏赐他堂堂的汉朝的服装，你穿这个做汉朝太子多好。这元寻也够有主意的，上朝的时候给他爹看看穿着装着样的，赶一回到太子东宫马上就换上胡服，还是穿原先的那个服装的舒坦。手下有高道月一直跟着这太子，他是东宫的官属啊，算太子的手下一个亲近的官员，苦苦劝谏太子，你可不能这样，别惹得您的父皇不高兴。可这太子特别不领情。太子多大呀？刚14。这个14岁的大胖小子根本就不听这高道月的良言相劝，仇视身边这位唠唠叨叨叨的唠唠的这位大儒生。你给我讲课我就够不爱听的，穿衣服你都管呢。其实这就是很典型的逆反心理啊。青春期的少年多有这种心态，放到常人身上不是司空见惯了吗？但是放到太子身上，这可就是大事了。公元496年10月，在一个夜晚，孝文帝外出，这消息被太子元寻知道了。他跟左右这么一商量，派人想趁机逃离洛阳，要偷偷跑回平城。临行的时候，他把他那老师老说他不对的那位大儒生高道月亲自给赐死了。哎呦，这是跟着东宫的重要属官呐！有人一看这可了不得了，飞马报告孝文帝。孝文帝大吃一惊啊，又不敢声张，吩咐人赶快堵四个城门，如果城门没看住接着往外追，非得把这逆子给我追回来不可。又想抓到人，又怕惊扰了老百姓，和这皇帝闹半天，你儿子都造反，你儿子都不乐意在洛阳这儿待着，我们还干嘛呀？这个政治影响不好。总算呢把这儿子给逮回来，气得孝文帝亲自拿大棒子打他，用大棒教训，难解心头之气呀、啊！你懂得什么呀？你父亲费了多大的心力才办到这一点，你打算把我整个给颠覆了吧？他命自个儿的弟弟咸阳王元喜代替自己打。孝文帝身体不大好，打不动了，让你叔叔抽你。好家伙，打完这一顿怎么样啊？
这胖少年袁寻一个月没起床，看来这屁股都给打花了。大概打这起，孝文帝马上就把这个太子问题提到日程之上，召见群臣要废太子。好些太子老师，名义上的老师，那也有责任呢，教不严师之惰吗？跪了一大堆人呢。孝文帝这点不错，没有怪这些大臣，这清者所谢乃私也，你们在这认错呀，是因为私情，你们是老师有私，而我议论无私而只有功。你别看他是我儿子，我是为了国家大事才废这太子。古人有言，大义灭亲呐、今袁寻违反背尊，欲跨据横槊谋逆，所以天下未有无君之国，此小儿今日不灭，乃国家之大祸呀。这国都在这儿，他跑了，这算什么国君呢？我必须先把他废掉，废袁寻为庶人呢，就囚禁在洛阳，派兵守之，软禁起来呢。有标准吗？按太子标准给，谁说的？史书说服食所供，粗免饥寒而已，那穿着戴的吃的东西，仅仅就是饱腹御寒，也就完，别饿着，一点也谈不上豪华。这位胖太子到此时好像值得悔改呢，没事拿一卷佛经就在那看，好像归心向善。但是生在天子的家庭中是不允许犯这样的错误的。一年多后，有人说太子谋反，对这位太子大感寒心的孝文帝连问都没问，就派人赐毒酒把这袁寻给赐死了。昔日太子被毒死的时候刚刚15岁啊，事后以粗冠长服而葬之，很一般的棺材，很一般的服装，找地儿挖坑就给埋了。最为可惜的不是这太子袁寻，是袁寻他妈妈。因为这个拓跋家族，北魏咱们说过子贵母死啊，他母亲白死了，儿子呢也没有当成皇帝。孝文帝的改革还有很多细微之处都进行了汉化，比如说官制改革，原先杂乱无章的鲜卑旧制现在都系统的按照汉族政权的官员的职号重新给校定一遍，改革法律，腰斩呢这等等酷刑全都给废掉，诛族连坐这都不用了，显出了这位孝文帝儒家的仁慈心肠。北魏孝文帝初期，当时冯太后还在世呢，有一项非常重要的举措叫均田制啊。均田制北魏颁布的呀，所谓均田法规定说是男子15岁以上国家就给你禄田，禄田就是不种树的，给你40亩，女子呢在15岁以上给20亩，此外还要给男子桑田20亩，需要对每家克种桑50株，你必须得种这桑树，枣树5株，榆树3棵，不适合种桑的地方男子就被授予麻田40亩，女子被授予5亩。均田法还规定桑田可留给农民做事业，就可以传宗接代，可以给你的儿孙留着的，除了桑田可自留以外，其余的死后都得交还国家。这些举措限制农民的自由迁徙，保障了北魏政权的租调来源，均田制制定的很严密，充分照顾了田地的肥沃与贫瘠、远与近等诸多因素吧。辅以三长制固定了户口，这样使得北魏均田制顺利实施到位，客有长准，富而横分呢。再有什么收税的活，绝不会说没有个准数收不上来，这都是冯太后跟孝文帝的功劳。由此看来，北魏的孝文帝是中华民族大家庭大融合过程中最为关键的一个人物，正是从他开始，汉人才逐渐地消除了对胡族统治者的憎恶感。胡啊，那在最初的汉语中是对北方少数民族的一种
鄙视的称呼啊。但是龙城飞将在，敢叫胡马度阴山吗？你看这里边有多浓的战争意味在里边，你敢来吗？你这是打北魏开始，哎，胡汉的界限逐渐的给泯灭掉了。北人南方化，是南人北方化，文治武功相结合，源远流长。从官位的制度到生活方式习俗的改变，孝文帝是雄才大略，他把鲜卑种族的勃勃生机注入到了汉文明衣冠礼仪之中，把两种精粹相柔合，汇集海内外。在此后大隋天下、盛唐天下，应该说都是由此而发源。公元497年，这位孝文帝拓跋宏在顺利改革的进行中，又突然想到了武功二字呢。光文治不行，文武得相得益彰啊，得强调武功，带20万人马又杀奔南朝了。以前没打胜，这回再来了。可是这天下就是这样，任何事情都不会完完满满，都让你一个人占全了。孝文帝南伐依旧没有成功，而且在宛城这个地方还好悬中了人南朝大将的埋伏，险些被人暗杀了。这可是受了一场大惊吓呀！左兜右转，带着魏军也没讨得什么大便宜，打了快一年了。转过年来，南朝萧齐政权的齐明帝不是死了吗？这孝文帝信佛呀，下诏礼部伐丧，咱们回去吧，借口引兵而退了。回军途中，孝文帝也病了，而且这一病相当的重啊，先奔邺城去养养病吧。转过年的春天，孝文帝勉强从邺城回到洛阳，不顾大病未愈，进城中连忙召集大臣，任城王叫袁成啊，本家啊，你替我看家看得怎么样啊？朕离京以后风俗可曾改变？哎呀，圣化日新呐，越来越好。朕入城怎么见车上有一些妇人由戴帽穿小袄，依旧北鲜卑的装束，何为日新呐？你怎么看有的人又穿起民族服装来了？这袁成一听，陛下，穿新衣服的人是多数的，穿鲜卑旧服的极少。孝文帝一听，任城王，今日不加拦阻，总有一天满城妇人皆穿旧装啊，你不管着，大伙可就都穿上了。袁成认错呀，孝文帝知道时间不多了，咱们前文书说他不先让自个儿兄弟赐那冯皇后自尽嘛，然后定下太子袁克继位，让自己的叔父兄弟六个人作为辅政大臣。公元499年，北魏孝文帝拓跋宏，应该说叫袁弘，他因病辞世，年仅33岁。